他只依从，只辅助有德行的人。又曰，属计非心，明德为心。这个属计就是粮食。这个属计呢，在这儿代指祭品啊，用粮食做成的祭品。非心，明德为心。这个心，大家看这个字呢，它的部首呢是它的下边啊，就是这个香字。所以这个字的本意就是香气，就是香味香气啊。那么这个话，属计非心，他说属计并不是真正的香味啊，明德为心啊，只有光明的德行才是香味啊。这个香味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个呢，其实我小时候就有这个问题啊。我小时候看见大人有时候摆在这个贡品啊，这个祭祖先或者祭什么东西，祭谁哈，或者有时候到庙里看见那儿摆着很多水果啊，哎，到后来呢，这些水果点心什么的都是人吃了，哎，我就想，那么他祭祀那鬼神享用的是什么呀？当时就有这个疑问啊。学这篇课文才知道，他古人认为呢，这个鬼神或者祖先啊，这些无论是鬼还是神呢，是祖先呢，那也是都是灵魂了啊，都是看不见摸不着的了啊。这些呢，鬼神呢，他享用这些祭品的时候，他不是吃这些祭品啊，他是享用它的香味儿啊。所以呢，这个属祭非心呢，就是说呢，他这些祭品呢，并不是真正的鬼神要享用的东西啊。明德为心啊，只有光明的德行才是鬼神最看重的东西啊。他这句话是这个意思。又曰，民不义物，唯德义物啊。民不义物，就是这个民呢，就是指的这个一般的民众啊。义是换的意思，交换的意思啊，变换的意思啊。唯德衣物，这个衣呢是财的意思，财是啊，就是民众啊，或者说人们不必变换自己的祭品啊。唯德衣物，只有德行啊才是真正的祭品啊。就是还是和刚才说的意思一样啊，你祭祀你的粮食很好很多，这个香味很浓，但是这些都不重要啊。鬼神真正看重的是德行，你那些祭品再好没有用啊。所以你不用把你的祭品换得很好啊，只有你的德行才是真正的祭品啊，才真正是鬼神看重的。如是啊，这些话呢都是周书里的啊，所以他引经据典，就是引更古老的书来论证啊他自己的观点。则非德，民不和，神不祥矣啊。就是如是呢，就是这样说来啊，就是这样的话啊，则非德，那么没有德行啊，那么就会民不和，神不祥啊，就是民众就不会团结，神灵也不会享用你的祭品。所以最后他下结论了啊，神所凭依将在德矣啊，神所真正要依靠的这个所字啊，就是什么什么的东西啊，神所依靠的凭借依靠的东西啊，将在德矣，他所凭借依靠的是德行。若进取于而明德以见心香，神其兔之乎啊。如果
所以呢，他这儿他的观点呢，这刚才已经说得很明白了啊，就是咱们就结合这个愚公说的，愚公说吾享似风洁，神必具我啊，就是我的祭品又丰盛又干净，神灵就会来保佑我。但是呢，这个公之奇说了啊，神看重的不是祭品啊，你祭品再丰盛再干净没用啊，神所看重的是德行。所以如果晋国啊攻取了虞国，而明德以见馨香，神奇兔之户啊，这个明德啊，刚才是明德为心啊，那是光明的德行。这个明德，大家看这两个明德有什么区别吗？啊，刚才这个明德为心啊，就是明是形容词，德是名词，是一个词组。这个明德啊，是使得光明啊，是形容词的使动用法，使得明啊，就是使你的道德高尚。以见馨香，这个见在这儿是进献的意思啊，这个见待会儿咱们要重点的讲啊。而啊，如果晋国占领了攻取了虞国，而把自己的德行啊搞得很好啊，用这样来用这个作为祭品来建馨香啊，来进献鬼神啊，这个馨香呢就是指祭品啊。神奇兔之乎啊，这个奇也是相当于那个奇有词里的奇，神难道会吐出来吗啊？所以这个公之奇呢，他这个反驳呢可以说都是有理有据，而且在这儿呢是引经据典啊，引用周书上的几段话来论证自己的观点，来反驳愚公的看法。但是这个愚公呢，就是刚才我说的这个真是很固执啊。这公之奇再三的劝谏，结果是弗听啊，他根本不听啊，愚公弗听。许进时，这许是什么意思呢？答应啊，他答应了晋国使者要借道的要求啊。答应之后呢，这个公之奇怎么做的呢啊？公之奇呢，因为他已经料到了这个晋国在灭了国之后肯定回来捎带手就要把虞国灭掉，所以呢公之奇以其足行啊，这个以字啊，在古汉语里一般是虚词，在现代汉语里完全是虚词，但是在古汉语里边有的时候还可以当实词使用，在这儿就是率领的意思啊，就是公之奇率领着他的族人离开虞国，而且他走之前留下一句话啊，他说虞不腊矣，在此行也，晋不更举矣啊。这个腊就是腊月的腊啊，在这儿呢指的是腊祭，这个腊祭呢就是在腊月，腊月咱们都知道是农历的十二月啊，当时呢是用的是夏历十二月啊举行的这个年中的祭祀，就叫腊祭啊，十二月的腊月的祭祀，所以叫腊祭啊。虞不腊矣，就是虞国啊到不了腊祭的时候了啊，进行不了腊祭了。为什么呢？在此行也，晋不更举矣。这个在此行也啊，这前面呢省略了很多啊，应该是虞国被晋国灭掉啊，在此行也啊，晋国呢不会更举，更举呢是再次的意思，这更是第二次啊，不会再次举兵了，发兵了，这举是发兵的意思啊。这个课文
这个大段咱们讲到这儿呢，就是讲完，后面还有一句啊，咱们先把前面的整个的课文的这个大段给大家从头翻译一下。晋侯再次向虞国借路去攻打虢国，公之奇劝阻说，虢国是虞国的外围，虢国灭亡，虞国必然跟着完结，晋国的野心不能开启，外国的军队不能轻视，一次已经是太过分，难道还可以来第二次吗？俗话所说的辅和车互相依靠，唇亡就会齿寒，那说的就是虞国和虢国的关系。虞公说，晋国是我的同族，难道会害我吗？公之奇回答说，太伯虞仲是太王的儿子，太伯没有跟在太王身旁，所以他没有继承君位。国仲国叔是王季的儿子，做过文王的卿士，对王室建有功勋，他们受勋的记录藏在蒙府。晋国将要去灭亡虢国，又怎么会怜惜虞国呢？况且晋国对虞国能比对桓叔庄伯还亲吗？晋献公本来应该怜惜桓庄之族的，这两个家族并没有什么罪过，却被杀害，不就是因为势力太强盛的缘故吗？亲近的人由于力量强盛而威胁到晋军，晋军尚且要杀害他们，更何况另一个国家的强大来威胁他呢？虞公说，我祭祀时用的祭品，神灵必定保佑我。公之奇回答说，我听说鬼神并不亲近哪个人，而只依从德行，所以周书上说，上天没有私亲，只对有德行的人才加以辅助。又说，祭祀的属祭不算芳香，美德才是真正的芳香。又说，人们用不着改变祭祀的物品，只有有德行的人的祭品才是真正的祭品。如果这样，那么没有道德，百姓就不和，神灵也就不会享用了。神灵所凭依的啊，所凭借依从的将在于德行啊。如果晋国攻占了虞国而发扬美德来作为芳香的祭品，神灵难道会吐出来吗？虞公不听，答应了
晋国使者的要求。公之奇带领他的族人出走，临走前说，虞国过不了今年的腊祭了，晋国灭掉虞国就在此行，用不着再次发兵了。咱们给大家翻译了公之奇见鸟道前面这一大段，下面还有一句话，也就是在第二段，冬十二月丙子朔，这个朔在古汉语里也很常见，指的是什么呢？是初一，那么十五应该怎么称呼呢？是袜，所以呢有朔袜之称，就是指的初一十五。丙子这个呢又是所谓的干支计时法，天干地支。这个干支计时法呢，咱们以后有时间要给大家详细的讲述。这个干支计时法呢，这个丙子说明呢它是初一啊，这个是它这个十二月呢是周历啊，周朝的历法。晋国呢用的是夏代的历法，所以呢这个周历的十二月相当于夏历的十月，所以这儿呢就是十月初一。这个所谓周历和夏历，就牵扯到古代的，就是先秦时期的所谓三征问题，这个三征问题，咱们有时间详细，待会儿再详细给大家讲。所以，这个就是十二月初一，这天，晋国灭掉了虢国，就是刚才说了，这个公之奇这么劝谏，虞公就是不听，一意孤行，他就是借道给晋国。结果到十二月初一的时候，晋国把虢国灭掉了。灭掉之后怎么样呢？虢公丑奔京师，这个虢公丑是虢国的君王的名字，叫丑，京师呢就是周朝的京都，就是现在的洛阳。奔呢还是逃跑的意思，奔京师。